咋的？不响了？不响了？我操！真他妈气人，让我坏了！这点小事他妈自己都搞定，你看还我跑这来。这线压的时候一定要这样的，给它压里。你不压里，那小细线一拽一蹬就出来了。哎呀，行，拿走吧。谢谢啊。不收钱了啊，不赚了。探刷没了，探刷烧了。不是，这个粉丝吃吧，粉丝不吃，不吃也得硬吃。哎，完事儿，给5块钱去。怎么了？开关手，开关少了。15。10万个开关。好嘞，过来啊！哎，这老东城的电班子，转子烧。怎么了？来了。咱没反应了，没电了，那家好使，没电了。哎呦，这玩意儿断电，线断了，线断了。大飞机线都嘎着得了。你这个探刷好像也没了。给10块钱。这转子完了，转子行，你再给我40得了，一共50块钱，我正常换一个就50。看不上。试一下正反转。哎呀。好了，行，过来啊！这个没有线，这个没线，这之前谁给你修了？他那个看了一下别人的，他说没电，啥件没有啊？他说没电，他说开关坏了，他说过4、5天了，我说干活，我能待4、5天。哎呀，你这玩意儿麻烦，把线搁里头折的。下辈子我见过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碎。OK 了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是否明明很累却不知道？我们配合你是。行，过来啊！你这咋直播呀？没事，录视频。这玩意儿是反转。反转？搁哪修的？这个肯定反转，你肯定是搁哪儿修了，换版了。不知道。啊，他绝对是搁哪儿修了，看反了。正转了吧？看一下，收他5块钱吧。咋整的反转？开关坏了，胶带打开了啊。这胶布回去你在这里绑一下子吧。正转，
32，25，电锯啊！有时候不好使啊。对，我就得换一个。这个按下去关也关不了。好，5块钱，过来啊！看刷没了。这个换碳刷啊，5块钱。啊，没事，我跟那个摄像机说话呢。这个接个线啊，不要钱了。这个也是碳刷，5块钱儿。这头没有了啊，就给它这么插上得了。抱歉了啊，老铁们，不要骂我。嘿嘿嘿。这一口粉丝先吃啊！啊，这个也不要钱了。完事儿。这是咋的了？这不通电了？那会捅过通电了，又捅不通电了。线断的几率很大。看，线坏了。我都开半天了。嗯，你看，就这么一拽就开了。哎呦我去！搁这给你接一下得了啊，要不还得拆里头。啊，用不水呢。好使。哇，这水老大了。回家。行，接线拉倒吧，拉倒吧。对呀。啊，没事。过来啊。哎，你这咋的了？开关电机不转。开关好使，插坏了。插坏了。有它吗？150，搞一个。这个都是大功率的电机。就整个换它，换完跟你新机器是一样的。这回这吸风量也大。过来啊！这片子告诉你，老危险了，那。这玩意儿告诉他们别使这个片子。这玩意儿拧不下来，就现在就那一个档。后来。多少钱？拿走吧。哎，感谢啊。没事，过来啊。哎，换了个新皮肤，都说我这块黑，我把我家柜门拆下来了，放这了。这回白不白？给它养养，你这电池坏了，花小钱办大事，电池都瘪了，只要你电池坏了。打火啊！转子烧了。都告诉你们了，买东西别图便宜。瞅瞅这个转子，客户这个锯拆下来，这个是正规的转子，差距啊。换它多少钱？100块钱。这就是换一个新的别了。没坏那个，没事儿。没坏啊？没事儿，我给你看了，这轴承挺好的，一点噪音没有。40。好嘞，一共140，过来啊！来吧，这回轮到你们了。
这个电池你们说多少钱吧？可别说30、20的啊，30、50的。啊，就化油器不行了啊！化油器漏油了，别打了，浪费那油啊！别打了，浪费。现在这油多不好整啊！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去浪，有人依靠，不会离开过去时，用最简单的相机就能擦去生活的真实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其实生命里人类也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。来吧，又到你了。这个完事儿了吧？收他20块钱，行不行，老铁？要不这一块电池就废了。来，我这个开关是我的那个不好使啊，这个就是电镐震的时候啊，哗就回来啊，有，就它别的毛病没有，是不是？完事。有没有这个把手？有啊。来一个25点签子，25。也25。来，咋的了？就弹窗啊？线都烧断了。那个弹刷5块钱，水平仪。拽的啊？对的。啊，看一下就行。这个也是，这个不知道这个还是新的呢。啊，我估计也是现折，都是拽的，拽掉了，拽开了。你看这个给我看看哪个坏了。行。一箭双雕。哎呦呦！哎呀，这螺丝可别丢了。等会儿再试试。OK，嘎嘎地，嘎嘎地，没问题，收工，20块，啥东西啊？啊，这个打火好像是现在一点都不转了，是吧？碳刷没了，这碳刷没了，也差不多到时候了。就这么一点儿，这叫没机给我家买的吧？这都得使多少年了？10多年了。啊。5块钱，又能奋斗2年，过来啊！哎，开关好像这块晃一下就能响。哪块？就是晃这晃线呐，对，线根断了。看一下吧，那个线有没有长点的线？是不是换根线？看你想换，你要是换个长的也有。来个长的吧，长的5米的。这个5米多少钱？5米的20块钱。这头咋样？这头都是好的呀，嘎嘎的。过来啊！来，咋的了，姜焖鸡？后轴承坏了，威克士卸开看了。啊，烧坏了。又能奋斗2年，那个给10块钱就行。对，行，过来啊。等我看哪个？这个撸了。啊，拧紧了。我干活了，干不上了，不能嘎。我还得那
嘎子飞的那板还不能嘎吐啊，嘎子屋里玩的那个板子，不能定位了，对，定位位，气死我了，眼儿撸了。眼溜了是吧？嗯，那个能不能再扩一下？这是6个的，再扩就8个的了。嗯8个的这里面穿过来了。搁我家买的，我就给你想招。不是我家买的，我真不给你想招。OK， 这家伙这东西真没不当事儿，小意思，嘎嘎地吧？啊，给我5块钱，这不挺好吗？太感谢了。啊，过来啊！啥呀？这是？买俩豆浆尾，第2天就丢一个。这是我气的，我搁网上我买的，我他妈拿不上啊！干啥？这壳子一起买的啊？这壳子坏了。对，这他那天搁这个壳子不坏了吗？啊我买个转子，买个定子。啊！昨晚上我搁江北呼兰那块刚拿不上，我正好今儿回来，拿屋来，我给你整。这得拿出来呢。里头他妈那个整转子那玩意儿他妈的，你给整折了。看到的我，看到的我，那一股情歌，爱的我慢热，像动感的树云，它困难色的，搁不进去，正好搁不进去。给20块钱。行，过来啊。啊，连了。啥呀？就是新的呀。你要换旧的，我还不好找呢。你看到的我，你看到的我，是哪一种颜色？悲伤或快乐？也许老了一点，眼神变得不再那么深刻，热血依然沸腾着我的脉搏。你看到的我，看到的我，这好使了吧？25。行，过来啊。咋的了？声大。声大啊！这镜片咋的了？哎呀，这背胶里了。啊，背胶泡了，我拿水洗了。啊，没有车背，没事儿，停了。哎，来，咋的了？讲不转了，是不是电容烧？等会儿我再打开量一下子，稍等一会儿啊。没有，没放假，一直都没放。我先给他量一下啊。就电子费有这个20块钱。哎呦我去！打坏了。这就没事了吧？给我扫20就行。我看你那个是导演。滚针坏了啊！里面的滚针坏了。哦，这多少钱能收？单换滚针50块钱。啊，50。啊，行。我把这个给你擦出来吧。你看在那里面你不好擦，拿出来也能擦出来。这不也行吗？擦出来跟新的一样。它的密封做的好一些，就是灰极少。
哎呀，看看它有多大洞呢？这个就缸子坏了。好，你给我100块钱来，行，没问题，没事儿，少不了，嗯。